穿上水以后就更好了哈，是吧？这出来就还不错了，知道吧？我都没想到这么快就能成功，我还以为这会是一个很难的事情。不是，上一次也试了那个没有造粒儿的，直接混料之后出来的那个，你还记得吗？就是这个客户要求的，好像是这个双枪的啊，对，双枪的，然后那个老是有断裂的，那个边上有角对。上一次用的是光木粉，用的木粉和布料，不是用的木屑。然后他上一次木粉加的更多一些。他这木屑是多少度的？他这个没有木，4毫米呀，4毫米直径，然后长度差不多这么长，8毫米的长度呀。对啊，你是不是动了他那个料了？这不是国家的水，我没动它的料。不是，这不是咱们这个国家的。谁说的？所有东西都严密的，哪有没有严密哪有国家？你叛徒！钱都交严密币，他为什么不交国家币呢？为什么这水热了？温了？凉快了，热水是温的。我从来不敢摸这上面多大个烫的。哦，对，这个太燃。你刚才已经摸过了。对，我以为它是凉的，然后就等一下啊。只放了一个。俺妈的啥高？3克油。来给我们韩工程师一个特写。别给我特写哈。侧面特写可以吗？自己都不知道你弄。这我们那其他的往这些啥过，这会了，但是几大什么，那就丑了，那就丑了，咋说？你把那头光车看着就丑了，也就丑了。